这位公子，你看看，我家老爷是京城屈指一数的私塾先生。哎，你拿着这个帖子，让他给你辅导一下。这高中的机会，保证比别人要多好多呀！这没地址我怎么去？哎，只要有心，我们会派马车去接你的。给我们最好的客房，尽管最放心好了。哎呦，公子也是来赶考的吧？废什么话！我们两兄弟不是来赶考的，怎么会住你这点？哎，来，您先坐，小的马上给您安排。哎，您先坐。嘿嘿嘿嘿，哎，这位公子，哎，有时间过来听听我们家老爷上的课吧，啊，保证对您的前途有很大的帮助。前程似锦呢？嗯，这个很有意思。不过老实告诉你，我们两兄弟没怎么读过书，是被爹娘逼得非来考不可。要是考不上，就当来玩一回也无所谓。要是考上了，不是更好吗？以我们这水平，能考得上吗？只要你相信自己能，那就一定能。您就随时等着我们的马车来接您吧，啊！哎，你说他们都已经给我们帖子好几天了，怎么还不来接我们过去啊？这种事随时都可能会掉脑袋，他们一定会想个万全之策，才会放车过来。可是我们什么身份和背景都没有，他们会不会就不联系我们了？放心吧，我让张廷玉把所有资料都准备好了。二公子，就不要担心了，没问题。解开，辛苦大家了。刚才你们的文章，我们的老爷都已经看过了，啊，你，啊，还有，哎，你，啊，文章写得不错。我家老爷说了，不用辅导也有高中的希望，啊，请随我家下人到偏厅用餐去吧。行。哎呀，这几位的文章比较生涩，啊，如果没有特殊的辅导，恐怕今生高中无望啊。不过，我家老爷诚心想帮助你们，不知各位可有兴趣啊？愿听大人差遣。好。啊，这些东西呢，都是我家老爷精心收藏的，啊，现在都卖给你们，哎，每一件1000两。1000两，这些都是地摊上的普通货色，怎么会这么贵啊？就是啊。你把手伸进花瓶里，看看是什么呀？考题，只要公子把钱付了，你手上的东西就会变成现实。到时候，你们得了锦绣前程，这点小钱儿，那还不是手到擒来吗？啊！如果每个人都出得起钱，都找人干这种事儿，那是不是人人都能高中了？那倒未必。1000两有1000两的做法，10万两有10万两的做法。我们怎么可能有10万两呢？是啊，愿闻其详。好，这位公子，随我里边谈，请。这是状元，啊，价值10万两银子。公子要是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抱走。这里面也是考题？哎，当然不是，只要公子付了钱，不但不需要知道考题是什么，甚至还可以交白卷。到时候这名单上的第1名，可就是你的啦。哪有那么好的事情啊？给我看看。哎。
是什么呀？哦，公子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，听小的给你解释。让人一下子拿出10万两银子，肯定谁都会不放心。万一要是收不到，或者是丢了钱，那不损失很大。所以我家老爷想了个法子，只要公子先付1万两银子，然后写上欠大人9万两银的欠据，便可高枕无忧了。那如果我写了这个欠据，又没有中状元，那不还要还他钱吗？不，公子大可不必担心你只要写上某某年某科第1名谁谁谁欠银9万两，这一切问题都迎刃而解了。呀，你们做的挺天衣无缝的。怎么样，公子，有兴趣了吗？那这个第1名，我要了。你看什么？好奇怪呀！你身为男儿身，居然没有喉结。我天生的，这是没有办法的。大夏天的，为什么还戴着个帽子？原来是个女子。女的就不能做官了吗？本来只要有钱也没什么，不过这事儿太不合常理了，我们也不敢冒这个险。那只有对不起姑娘您了。来人，在，抓起来！是。你们要干什么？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们出去了一整天，是不是有辆马车把你们带走了？你怎么知道？你别管我怎么知道的。我兄弟呢？他怎么没回来？我也不知道，他被单独带走了，我根本没看到他。你们被带到什么地方去了？上车的时候眼睛被蒙住了，等到打开的时候，我们已经进了一个庭院。这京城大大小小的庭院数不胜数，这究竟是哪一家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好像整个风格有点像江南的样子。江南。本次主考官冯子清原本在杭州做知府，朕记得3年前好像去过他的别院，就是江南风格。姑娘，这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，你自己却要闯了进来，怨不得任何人。改观。各位大哥，不好意思，问个路，冯子清冯大人的别院怎么走啊？我不知道。我是冯大人的亲戚，是来投亲的。投亲不走正院，是皇上的声音。这也太奇怪了吧！本来是走正院的，他们说冯大人跟夫人来别院了，这才找过来。拜托了。好吧，你从这里往前走，拐几个弯儿，再走1里路就到了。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谢谢。奇怪，怎么会有血？赶快把这个女人埋了，快回去！整天都是这种脏活累活。什么东西啊？什么呀？看看！哎呀，我的是珠宝！我的！别想着是我的，我真管到的，是我的！你别抢！灵儿，来。皇上，你怎么才来啊？吓死我了！别怕，别怕，我不是来了吗？来，来，让我看看，疼吗？
急死我了！科举舞弊一案，主考官和副考官以及家属发配边疆。头上的伤好点了没有？好多了。怎么了？看你心不在焉的样子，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皇上怎么知道我在棺材里，而且还想出那么巧妙的方法救了我？第一，他给朕指路的时候，朕才发现，从听雨楼到这条路只有一条路，所以他们一定会从那边过来。第二，他们抬棺出殡，却没有半点悲伤的神色，令人怀疑。第三，你很聪明，把头撞破了，让血从棺材里面流下来。原来如此，我本来还以为皇上只会骂骂人、管管事儿，没想到还有这么敏锐的洞察力和处变不惊的定力。现在是不是觉得朕有那么多的好啊？一点点吧。啊？才一点点啊？那如果朕的招数都用完了，该怎么办呢？那皇上再好好想想吧。朕不管，朕就当通过考核了。走吧。太妃娘娘不知道，这个熹妃也实在够过分的。上次皇上临幸她，她居然都敢把皇上推出门。可不是嘛，3天2头还让皇上带她往外面跑。对了，上次科考舞弊案一事，臣妾听说皇上还差点受伤了呢。怎么会有这么不懂事的人呢？皇后，以前他是你宫里头的人，你看怎么办？他以前在臣妾那儿的时候，挺好的呀。现在，以前她乖巧，是因为她是个宫女，如今可不一样了。本宫看她那个尾巴呀，都快翘到天上去了。哟，千贵人来了，臣妾给太妃娘娘、皇后娘娘请安。不必多礼了。那好，你们慢慢聊，本宫先回去了。恭送太妃娘娘。皇后娘娘啊，您实在是太善良了，您根本不知道那个女的有多坏。您以为她帮您把宫里的陈设换了，又帮您设计新的发饰，是为了您好啊？其实，她是想趁机接近皇上，勾引皇上。不会吧？怎么不会啊？现在事实已经摆在眼前了。皇上不但越级，升她做了妃子，还3000宠爱于一身。您说，我们几个，别说是赶皇上走，就是惹皇上不高兴，我们后果会怎么样？可是他呢？他倒好，恃宠生骄，完全不顾及祖宗的家法。皇后娘娘，您真的要好好管管了。你要是不管，那我们这些后宫做妃子的，就真的没有活路了。是啊，皇后娘娘，有这样的女人在宫里，将来指不定出什么乱子呢。就是啊，皇后娘娘，你看她那狐媚的样子，看着就不舒服。是得好好管管了。莲儿，我真是没想到，就短短几个月时间，你居然有这么多的奇遇，太好了！以后有你在啊，我就什么都不用怕了。瞧你高兴的样子，好像整个世界都开了花似的。那当然了，以后啊，我就不用再去新者库干那些粗活了，还能天天跟你在一起，我干嘛不高兴啊？这些都是次要的，最主要的是找个好时机，让皇上给你找个好人家。怎么了？我不想嫁，我不想离开你。傻话，女孩子早晚要嫁人的。好，好，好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不过不是现在，我跟你分开那么久了，
我要跟你好好待一段时间。什么都听你的。皇后娘娘，我们去前面看看吧，那边的花都开了。皇后娘娘吉祥。一点规矩都没有，在奴才面前像什么样子？娘娘，还敢站起来？说你不懂规矩，你就是不懂规矩。皇后娘娘，熹妃娘娘她已经向娘娘行礼了，她这样蹲着会很难受的。你这样就难受了？那你加注在本宫身上的一切，又该如何算呢？娘娘，臣妾没有啊。还说没有？你鼓动本宫更换陈设，购买珠宝，本宫还真以为你是为了本宫好呢。原来你是想把皇上的注意力都吸引到你的身上，你把本宫当成踏板了，真是太可笑了。娘娘，你最好给我识相一点，否则你加注在本宫身上的一切，本宫一定会双倍奉还。哎呦，莲儿，你怎么就任由他打你啊？要不然我们告诉皇上去。别，千万别。本来就是我对不住他，让他打几下，也是应该的。疼不疼啊？哎呀，苏公公，还看得出来吗？还好还好，打得不是很重，不然就算咱们有心替他隐瞒，皇上也一眼就看出来了。苏公公，你说这该怎么办啊？皇后娘娘这样误会我下去，这个结就很难打开了。这个嘛，皇后娘娘在宫内一向宅心仁厚，令人尊敬，她能做出这么出格的事儿，我想她真的是气坏了。没准儿过些日子她想通了，不就好了？但愿吧。对，我这有篇文章，得了空，你给皇上念念。这是什么啊？李卫写的。李卫，我差点忘记了，我答应过他要向皇上举荐他的。是。这个东西就放在我这儿，我见机行事吧。这。皇上驾到！皇上吉祥！皇上吉祥！皇上吉祥！爱妃，快请起。小圣子，在。你先下去。这。爱妃，你脸色怎么这么红润呢？臣妾刚踢了会儿毽子，难免脸上红了一些。皇上看上去有些疲劳，要不要躺下休息一会儿啊？朕最近有点累，还有啊，文思也不太好，想多读点文章，免得到时候批阅奏折啊，哪一句说错了，让大臣们看笑话。皇上有没有想过换一种方法读书？哦，愿闻其详。臣妾念，皇上听。好，这是个好办法。治国之道在于亲民，水可载舟，亦可覆舟。朝廷法度理应加强，对犯错之人必须严加处理。只有法度加强了，才能约束那些蠢蠢欲动的心。哎，莲儿，此文章不像是朕给你的书里的那些内容啊。
臣妾闲得无聊，就去上书房拿一些文章来看，凑巧就看到了这一篇。臣妾觉得他的文法还不错。写这篇文章的人叫李卫。莲儿，此文章呢锋芒太露，颇有心机，虽小有注意，却难当大任。咱们以后这种文章还是少读为妙。是。苏公公，苏公公，苏公公，李大人好。苏公公，我上次给你的那篇文章，你有没有给皇上看呀？看了。皇上怎么说呀？皇上他什么都没说。这怎么可能呢？以我的满腹经纶，这朝中能有几个人跟我比啊？皇上怎么可能不召见我呢？啊，对了，皇上是不是看这篇文章的时候心情不好啊？或者这个我就不知道了。我只负责帮你把文章呈给皇上看。如今他已经看了，我也算完成你的托付了，对吧？再说其他的事儿也不在我的能力范围内。哎，苏公公，苏公公，那熹妃娘娘呢？熹妃娘娘她帮我美言了吗？熹妃娘娘才新宠，里里外外一大堆事儿，她哪有时间顾得上你呀？我说李卫，你有才华我都知道，是金子早晚会发光的，好好在神武门这边干，等有了机会呢，我和熹妃娘娘再推荐你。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啊。苏公公，苏公公，苏公公。苏培盛，你这嘴脸，我早晚要你好看。这么多人欺负一个人！苏公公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疼不疼啊？最近是怎么了？玉树刚才无端端的被泼了脏水，现在你又被打，到底是谁干的？不知道。这就奇怪了。要不我们跟皇上说吧，让皇上帮我们查一查。不行，这后宫之地本来都是由皇后娘娘来管，如果我们贸然跟皇上说，皇后娘娘一定会不高兴的，我和她之间的误会就会更深了。那这么说，我们就找皇后娘娘。不行，娘娘那么针对我们，怎么可能帮我们嘛？要让皇后娘娘出面也不是什么难事儿，不过就得委屈一下熹妃娘娘。参见皇后娘娘。平身。谢娘娘。你现在是越来越不像话了，来参见本宫也不梳洗打扮。莫非是皇上把你宠坏了，已经让你目中无人，连本宫都不放在眼里了？皇后娘娘，您冤枉莲儿了，莲儿被人围攻，请皇后娘娘为莲儿做主啊！哦，被人打了，打得好，打得妙。娘娘，你现在受的只不过是皮肉之苦，可是本宫呢？本宫身为皇后，掌管着后宫大权，可是皇上却很少来这儿。本宫心里的苦，心里的痛，谁能知道啊？你比本宫幸福多了，能够得到皇上的宠爱，比什么都重要。你现在巴巴的来找本宫，让本宫给你做主。那本宫问你，本宫给你做主了，那谁给本宫做主啊？皇后娘娘，熹妃娘娘无端端的被打，如果不彻查此事，被皇上知道了，恐怕整个后宫都脱不了干系。还希望皇后娘娘能以大局为重。大局为重。你是在教本宫怎么做皇后吗？奴才不敢。没错，本宫的确不会做皇后。本宫若是会做皇后，怎么会让这样的女人进了后宫呢？上来，
来。你整出这么多事儿来，不就是想坐上这个位置吗？没关系，本宫成全你。你现在就可以向皇上禀报，说你被人打了，本宫坐视不理，可以让皇上借着这个由头把本宫给废了。这位置就是你的了。娘娘，我没有啊。皇上驾到！参见皇上。臣妾参见皇上。平身。谢皇上。谢皇上。熹妃也在啊。臣妾是来陪皇后娘娘聊聊天的。哦，看你们姐妹情深，朕非常的高兴。皇上一定是来找熹妃娘娘的吧？我们姐妹两个已经聊得差不多了，臣妾这就命人去送熹妃娘娘和皇上去储秀宫。皇后，朕是来看你的。熹妃，你归安吧。臣妾告退。奴婢告退。奴才告退。朕最近国事繁忙，很少来看你，朕心里非常内疚。朕今晚就不走了，留下来好好的陪你聊聊天。这怎么了？没事儿，臣妾只是太高兴了。哼，傻瓜，我们本来就是夫妻，对吗？这夜荷花呀，只有在夜深人静、有月光的时候才会开，所以在晚上浇它呀，它才会长得更好。莲儿，你怎么还有心情在这浇花啊？这皇上都跑到皇后那儿去了。那又怎么样？皇后也是皇上的妻子呀。可是皇上他不是最宠你的吗？我之前看你们那么好，我还以为他会一直留在这儿呢。哎呀，这男人的心变得这么快，一眨眼的功夫就又跑到别人那儿去了。可能这个世上的男人都是这样吧。女人的心很小，往往只能装下一个人，可男人的心却很大，可以装下好多人。谁说的？朕的心很小，只能容纳莲儿一个人。皇上吉祥。都起来吧，让你受委屈了。皇后娘娘也是皇上的妻子，皇上雨露均沾，臣妾一点也不委屈。边疆那儿刚刚发生战事，朝中的众位大将又各司其职，唯有皇后的弟弟扎兰坦，算得上是一员猛将。朕要人家的孩子替朕出生入死，也难免要对人家的女儿好一些，你明白吗？臣妾明白。没几天就出征了，朕怕你多心，特地过来告诉你一声，回头好好补偿补偿你。皇上啊，您还是要以国事为重，不用总是挂念臣妾。还是你最懂事，你知道吗？朕是趁皇后娘娘熟睡的时候跑过来的，朕得马上回去。你觉得是不是该给朕一点表示呢？怎么表示？皇上起驾！皇上贵为天子之尊，居然还能这么做。莲儿，你真是好福气。我也这么觉得。那以后我也要找一个像这样的男人。你会的。
苏公公，最近这几天没什么事儿了吧？皇上去了皇后那里，就好多了。奴才派人查过了，是各宫里的妃子们气娘娘过于受宠，故意联合起来殴打奴才们出气的。这深宫真可怕，集宠于一身，就等于集怨于一身。是我连累你们了。奴才能有今天，都是娘娘给的，奴才不委屈。况且奴才在宫中这么多年了，要解决这点问题也不是什么难事儿。你有什么好办法？我打算先找几个小太监，把各个妃子贴身的侍卫都打一顿，各个妃子心里有鬼，自然不敢声张。时间一久，他们怕惹麻烦，肯定就都不敢动手了。你呀，以后做事小心一点，千万别出什么差错。这。走。前面的花好漂亮。皇后不喜欢我们，我们还是躲远点比较好。哎，你们瞧，娘娘今天的气色多好啊！可不是嘛，皇上天天去娘娘那儿，娘娘心情好，自然呀，脸色也红润多了。是啊，有吗？本宫觉得，只是最近呢睡得比较好而已。瞧瞧，娘娘害羞了，娘娘害羞了。有什么大不了的？不过才几天而已。千贵人，大家这么开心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没说什么呀。娘娘，我是替您不平。不平？是啊。臣妾听说呀，皇上是要皇后的弟弟到边疆那儿去打仗，所以才对皇后好的。啊，等将士们一出征啊，皇上就不再去坤宁宫了。你胡说！我也是听说的，是不是胡说？娘娘自己最清楚了。哎，你们想啊，皇上一直都宠着储秀宫那一位，这好端端的，怎么又忽然跑到坤宁宫去了呢？是不是也太快了点儿？不逛了，今儿都逛了一天了，本宫这身子也乏了。走了，回去吧。你呀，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。就算是这样，你就不能让皇后娘娘多开心2天呀？我也是实话实说呀，免得让娘娘空欢喜一场，到头来还是难过。走。苏公公，你说有没有办法让皇上在坤宁宫待得久一点？要不直接跟皇上说吧？不行，你还是想想别的办法吧。皇上对本宫一片真情，我不想让皇上被别人说利用自己的皇后。这样不会有害吧？娘娘放心，不会的。皇上驾到！皇上吉祥！平身吧。谢皇上。灵儿，来，好久没见你了，特别的想你。本来好不容易等到将士们出征了，你身子又不方便，现下好了吧？臣妾的身子还是有些不方便。还不方便？都7、8天了，会不会是生病了？来人，宣太医。皇上，不用了，臣妾自己的身子自己清楚，休息几天就没事了。皇上您看，臣妾这什么都没准备，要不皇上去皇后娘娘那儿吧？你怎么要朕去皇后那儿？你讨厌朕？怎么会呢？那好，朕今儿个就不走了啊，陪你说说话，聊聊天。哎，皇上，皇后那里准备了好多好东西，还有很多江南的糕点，可好吃了。看来今儿个你是非要我去皇后那儿不可了。灵儿，如果朕去皇后那边成了习惯，不回来了，难道你也不在乎吗？
朕答应你，不过你不要后悔。臣妾恭送皇上。哟，这不是李公公吗？这么急上哪儿去啊？我随便溜达溜达。溜达溜达。这黑灯瞎火的，有什么好溜达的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是皇上来了储秀宫，你想找机会巴结一下，是不是啊？嘿，您瞧瞧，这什么事儿都瞒不过您那双金睛火眼，是不是？当然了，在太监房的时候蒙您照顾了，以后我会一桩一桩、一件一件的报答回来。不了解你哪儿成啊？哎呦，苏公公，您看看，小的呀，以前是有眼不识泰山，错把那金镶玉当成狗屎。要不今儿个我自个儿罚自个儿，您看成吗？哎呦，哎呦，这不疼不痒的，我都懒得看了。哎呦，苏公公，我使劲儿，使劲儿打。哎呀，哎呀，苏公公，您看，这成吗？啊！哟，这小脸打的，疼吗？疼，疼，真的疼。趴下。啊！我叫你趴下，你没听见吗？起来吧。哎，你记住了，你一天在我的脚下，就永远在我的脚下。不要妄想着有一天你能从我的脑瓜子顶上飞过去。不要再打什么小九九，下一回我就没这么容易放过你了。这，今天天气不错呀。参见皇上。朕问你，假如一个女人让她的男人去别的女人那里，这意味着什么？苏培盛啊，苏培盛，你不就是仗着熹妃娘娘吗？如果你的后台倒了，我看你还能得意到什么时候？朕问你话呢，你怎么不说？这代表那个女人不喜欢那个男人，不想跟他在一起。没错，朕也这么想，朕也是这么想的。娘娘的扮相真好看。是啊，一看就是个英姿飒爽的穆桂英。千贵人，你说是吧？皇后娘娘吉祥。田生。他怎么来了？真扫兴。是本宫叫她来的。后宫里面这么多姐妹，理应互敬互爱，和睦相处。
熹妃，你说不是吗？是。皇后娘娘可真大度。可是她嘴上说是，心里也不知道是不是这么想的。哼，以前可能会，现在就未必了。现在呀，皇上都不去他那儿了。你们说，他除了说是，还会说别的吗？行了行了，你们都别说了。来吧，千贵人，跟本宫对对枪。是。没事吧，娘娘？臣妾不是故意的。这畅音阁的栏杆已经很久没修过了，大家一定要小心啊！没事没事，我们接着练吧。来，这香、这衣服，还有这茶点，都跟储秀宫的一模一样。如果所有的条件都一样，本宫一定会比他强。参见千贵人。是皇上来了吗？皇上今儿又去皇后娘娘那儿了。什么？军队都已经出征了，皇上为什么还去那个女人那儿？难道皇上真的喜新厌旧，抛弃储秀宫，就去坤宁国？娘娘，这东西还要不要拿跟储秀宫一模一样的了？皇上都不去储秀宫了，还要这些东西干什么？滚！是。现在当务之急，就是要除掉每一个对手，每一个。额娘的心绞痛还没有好啊。老毛病了，一时半会儿是好不了了。太医都说了，只不过是在挨日子罢了。额娘，快别这么说，额娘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姐妹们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当然了，是啊。借你们吉言了，但愿如此。哎，皇后，你今天气色可真好啊！啊，臣妾听太医说啊，人要多活动，精神才会好。于是最近臣妾没事便去唱唱戏，练练功。这日子久了，饭也吃得香了，觉也睡得沉了，身上的小毛病啊都没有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额娘也可以试一试啊，兴许能把身上的病全都治好了呢。本宫确实有好长一段时间都没有出门了。今天听你说起这个，倒是把本宫听戏的瘾给勾起来了。不如我们去畅音阁瞧瞧吧。好啊。臣妾给太妃娘娘、皇后娘娘请安。平身。谢太妃娘娘。哟，这不是熹妃吗？这么一大清早就一个人在这儿练功。额娘有所不知，熹妃特别喜欢听臣妾唱戏。臣妾想着，反正还少一个对手，于是就教了她几招。额娘觉得怎么样？一个人耍有什么好看？得两个人耍才好看。那不如臣妾给额娘露两手吧。可你踩的是花盆底儿，行吗？行，怎么不行？这样才能显示出臣妾的功夫呢。那我就看看吧。拿枪来。
皇后没事吧？皇上，我没事儿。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啊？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故意想害皇后娘娘，让皇上和太妃娘……太妃娘娘，太妃娘娘，额娘，太妃娘娘，额娘，太妃娘娘，皇后娘，太妃娘娘，传太医，皇后娘，太妃娘娘。千贵人说，是你故意陷害皇后的，你认还是不认？臣妾是什么样的人，皇上最清楚了。皇上觉得呢？好，朕知道了。你先下去。是。皇上，皇上怎么就让他这么走了呢？那可是杀人的罪名啊！朕相信他不是故意的。皇上，知人知面不知心，您查都没查就断定这一切，臣妾不服啊！朕倒希望他是故意的。如果他故意的话，就代表他心里有朕，在吃朕的醋。皇上，这不可能吧？对了，太妃娘娘的病怎么样了？臣妾是跟着皇上一起过来的，你还不知道。你先回宫吧，朕过去看看。皇上，额娘，额娘，请醒，醒看看儿子。皇上，额娘怎么样了？太医说皇额娘本来身体就不好，这次又受了惊吓，恐怕……皇上，臣弟求您了，求皇上封额娘为太后，让额娘入土为安。皇上，求皇上了。你们都下去吧，朕要单独跟额娘待一会儿。皇上。关门。这。来人。奴才在。皇上有旨，册封秦太妃为太后，100年后随先帝入葬。王爷，刚才皇上并没有这样说。王爷这样做的话，那可是假传圣旨啊。臣弟刚才请示皇上的时候，皇上挥了挥手，臣弟就全当是皇上答应了。皇后娘娘，臣弟现在什么都顾不上。臣弟倘若因此而获罪，就当是臣弟报答额娘的养育之恩了。臣弟要去准备册封之事了，告辞。额娘，额娘，老十七，你怎么又跑来了呢？本宫把所有的东西都给了你。皇上生性多疑，要是让皇上知道你总往我这儿跑，会生出嫌隙来的。额娘，是我，
真在你心里是这么的不堪吗？不是，不是这样的。额娘，你知道吗？记得第一次额娘给朕做饺子吃的时候，朕觉得自己很幸福。朕觉得自己不是一个人在皇宫里，还有一个人默默地爱朕、疼朕、关心朕。从那一刻开始，朕就告诉自己，要一辈子对你好，把你当最亲的人。直到有一天，这一切都变了。万岁爷，您看，真好看。万岁爷，奴才有句话不知道当说不当说。说。您真的要封秦妃娘娘为太后啊？万岁爷，您的生母尚在，这好像有点不合祖制。朕不管，谁对朕好，谁就是太后。明天朕就要登基了，朕一定要给额娘一个惊喜。可是这朕不管了，朕心意已决，你明天替朕昭告天下吧。老十七，老十七，快躲起来！你给我过来，额娘有话跟你说。老十七，额娘，儿臣真不明白，刚才在大殿之上，你为什么要当着那么多大臣的面说皇阿玛要把皇位传给四哥？难道真是这样吗？当然不是了。你皇阿玛走的时候，额娘又不在场，额娘怎么会知道你皇阿玛要把皇位传给谁呀？额娘这不是欺君吗？额娘这么做都是为了你。为我？你有所不知，你皇阿玛在世的时候对你那么器重，而你那几个兄弟个个都恨死你了，希望逮着机会就置你于死地。可咱们娘俩，一没权，二又没势，到时候就像砧板上的肉，躲也躲不掉的。现在继承皇位的是四阿哥，就不一样了。这宫里上上下下都说他是篡位的，只要我坚持说他是正统的，他就是正统的。他一定会真心真意地尊重我，对你好。万一有一天他想动我们母子俩，我就把先皇根本没有遗诏的事给捅出来。那时候鱼死网破，他就不敢动我们了。额娘，没想到额娘居然想了这么多。深宫的路总是非常艰难，每一步都必须走好，不然你根本就活不到今天。老十七，额娘希望你能把你火爆的脾气收敛一点，让自己平和一些。额娘年轻的时候，在闺阁里脾气一样很火爆，可是在这深宫里头，得学着怎么把自己的脾气压下去，学着怎么笑，还要对每一个人都好，这是门很大的学问。可是，别可是了，赶快出去吧，要让皇上知道你还留在这儿，他会生气的。走。皇上，这封太后的圣旨还要下吗？真好看。
原来是这件事。这么多年来，本宫一直在想，为什么皇上突然对本宫的态度发生转变了？朕多次想来寿康宫看额娘，想吃额娘包的饺子，想陪额娘一起听戏。可是因为这件事情，朕的脚步就迈不出了。朕怎么也想不到，从小到大，额娘一直疼爱朕，居然都是假的。不是的，不是假的。皇上，您还记得吗？皇上14岁的时候，生了一场病，浑身烧得滚烫，跟炭似的。是谁守在皇上床前，一天一夜照顾皇上，直到皇上退烧？皇上，您还记得吗？那时候，皇上喜欢一个女孩叫晴川，但是他不能原谅皇上。当时，皇上痛苦地哭成一团，又是谁几天几夜陪在皇上身边，安慰皇上？皇上还记得吗？当年满朝文武百官，每一个人都指着皇上，说皇上篡位。又是谁用自己的身子保护皇上，不让任何人指责皇上？当然，本宫承认，在这深宫里，本宫学会了很多的权术，可那都是刚开始的念头。人非草木，生活中的点点滴滴，本宫都是真心真意的，视皇上为自己的亲生儿子一般。额娘，朕还可以相信额娘吗？真的还是假的？皇上您摸摸自己的心，皇上的心会给您答案的。好，朕相信额娘。朕立刻下旨，封额娘为太后。等额娘100年之后，随皇阿玛一起入葬。不，皇上，等一下。额娘，额娘还有什么吩咐？皇上，本宫已经想通了，人死如灯灭，能不能随先帝葬在一起已经不重要。本宫在此只想求皇上一件事情，最后的一件事情。如果皇上能够答应的话，本宫死也瞑目了。额娘，请说。无论发生任何事情，都要保老17一条命，千万不要杀他。额娘，在额娘的心里，朕就是一个杀人狂魔吗？如果是的话，那额娘刚才给朕所说的话，朕就当是一出戏了。额娘只有一个目的，
就是想给老十七争取一块免死金吧。朕明白。皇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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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本宫求求皇上，求求皇上，本宫求求皇上。好吧，本来额娘不说，朕也会这么做。既然额娘说了，朕就答应额娘。朕只答应额娘这一条，答应额娘这一条。谢谢皇上，谢谢皇上。太后娘娘红了！众大臣怎么来？回皇上的话，刚才果亲王爷传皇上的谕旨，封太妃娘娘为太后，叫内务府立刻去办。所以奴才立刻按照太后的典制，召集各位大臣进宫。朕没有说过。这是果亲王爷他……朕没有说封太妃为太后，叫他们立刻回去。皇上息怒，奴才立刻去办。皇上没有封太妃娘娘为太后，众位大人请回吧。全部都滚！老天爷，为什么要这么对朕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别了，朕的世界就只有你。朕希望永远都不要背叛朕，永远都不要。你们先到前面去看看。好，走吧。大人，你们入夜时分才进宫守候，怎么太妃娘娘刚去世，大人们就都出宫了？谁知道啊！我们接到口谕说，太妃娘娘已经封为太后了，这才赶过来。没想到皇上还不承认，还把我们给赶出来。哎，看来这17爷和皇上的矛盾，哼，是越来越深了。皇上，更深露住，喝杯茶暖暖身子吧。莲儿，你说人死了，是去了他想去的地方，还是会留下来？
皇上，别这样。您这样的话，太妃娘娘会走得不安心的。额娘一定会离开这儿。额娘不愿意留下来，因为这里有朕。额娘讨厌朕。皇上，你知道吗？额娘最后走的时候，留下的话都是给17弟的。17弟比朕幸福。17爷有17爷的幸福，皇上有皇上的幸福。皇上您看，我不是一直陪在您身边吗？是啊，幸好还有你。奴才参见皇上，参见熹妃娘娘。平身。皇上，四处都飘着这样的白纸，奴才不知该怎样处置。谁弄的？不知道啊。查，马上查。这。参见皇上。什么事？此人在宫中四处撒这种白纸，臣将其抓来交给皇上处置。你什么意思？臣只是想替皇上解燃眉之急。你不怕掉脑袋？只要是为皇上，肝脑涂地，死而后已。跟着来。恭送皇上。恭送皇上。恭送皇上。